刊登半版广告，大大标题上写着拒绝中信金恶意并购，双龙抢星光金，局面越演越烈，吴东亮也全面开战，要征求委托书。传出动员台新金全体员工给出委托书，还找了全通、长龙、联州、民间三大通路业者合作。而市场传闻星光金委托书开出上看500元的价格，以及规划寄出商品券，要吸引小股东的支持，但台新金不证实。只不过另一边支持中信金的大股东林伯汉却携手凯基证跟元大证也要来抢。他们是以6组的一个征求人哦，一组的征求人的话可以提到3%，所以呢3/6是8，他们最高呢目标是可以希望拿到18%的一个委托书的一个数量哦。吴东亮希望能够台新金去并星光金，然后未来呢成为台湾第4大的一个金融的集团。委托书之争打成这样，实在是前所未见。而两派动作频频，根据周刊报道，吴东亮最近一直想和吴东进接触，但没下文，甚至针对恶意泄露剪辑对大股东林伯汉提告。这一场委托书征求大战可以说是人人有信心，但各个没把握。最重要的还是在于外资的一个态度跟市场上一般散户的一个态度哦。因为当大家交出委托书的过程当中，他们就会把他们心中的意向把它给表现出来。实际求证大股东林伯汉，他则表示已进入减掉侦办中，不予回应。但在10月9号股东临时会之前，两派越争越凶。这起史无前例的金控并购案，好戏还在后头。东森财经新闻总报道。